那8月6号，大家好吼，住台南的应该知啦吼，今仔日手机啊拍开一直响啦吼，讲啥物水库要放水啊吼，迄落11点外就拍开讲水库要放水哦，要放水哦，闸门溪哦，闸门溪边啊爱说你哦，吼，啊来放一道就煞吼，啊来几点啊？1点半的时阵啊吼，1点半的时阵佫收到讯息啊，佫传一个讯息佫来佫甲伊讲吼。哦，咱2点阁要放水啊！讲透早放的无够吼，透早11点外放的水无够，主委讲阁要加嘛，你知无？吼、哦，要让你们一起玩水啦吼，讲、哦、主委加嘛再放水，你知无？这个市长啊，我今仔绝对要找啊，干这个市长真正最夭寿的啦！阮是要放假，我毋是要放水，你知影无？你放水无重要，你爱放假对无？我甲你讲啦，迄黄伟哲吼，明年免选啦，选袂掉啊！算袂掉，你敢爱放？阮等一礼拜，我期待一礼拜，我就是要放一天假，你无我放着，你放伫个礼拜，你是要放啥潲干？我的建议啦吼，落雨天就好休困啦吼。为虾米？你当做走吼，伊钱少吼，钱少你当做你走有钱，你真正莫走走会倒了钱吼。第一吼，涂骹足骨的吼，你到着迄种白色的迄啦，你知无？涂骹毋做者标示吗？迄做者标示线呐、啊，迄种白的迄啊吼。迄搞着吼，你搞着的时阵，你有呾，你徛了紧吼，你挡啊个打，你骨里啊吼，你就打滑吼，吼、哦、你就随打滑吼，所以爱注意哦，落雨天哦，你搞着迄做危险的，搞迄白色的做危险的，你搞的时阵，你千万唔通打挡啊，你挡啊打一个像大啦，就骨里啊吼，骨里你有勒残啊，勒残了吼，你看你修你的车啊吼，啊是你人受伤，你袂当走，你看你损失偌济，啊若个万不较衰小，后壁个车过来弄嘞。对无，你打滑骨里啊，后壁人袂护翻，应该弄里面啦。所以是啥？安全爱注意啊！啊，这落天你嘛无多走几啊单啦。你讲正单你是偌好走？啊，正单甲你 一单拢甲你扣10块，你是咩走？重点是，阁有观众甲我反映，吼、哦，我有看到观众甲我反映讲吼，伊啦吼。落雨天走吼，因为落雨天就无啥人走啊，对无吼，所以单都侪，单用平平啊平啊走袂了吼。啊，有一寡西单无人要食，用塞嘞，塞单啦，西单啦，硬塞啦，吼、哦，这有足侪人反映过，我家己嘛拄过，即马走无啥钱，佫危险，无钱危险，重点是拄好人讲着，人有人讲着，人客甲你提扶贫，因为等伤久，即阵一堆人点啊，啊点了你送过，可能拢1点钟、2点钟以后的代志，啊等你落啊。拢淡淡啊，绝对有人给你订副品，订副品了后，你5颗星也无去吼，你若低于4颗星，歹势阁减5块，再少个5块钱，给你砍10块了，再给你少5块钱，哇，安尼剩偌济，你家己算啦吼，哇，真正不敢想象啊，这我唔敢想啦吼，哦，那个画面太可怕，不敢看啦吼，袂好，落雨天真袂好，第一，你的机车可能会歹吼，吼，因为可能。你长时间安尼落来吼，等下淹水啊啥啦，你的车就歹。第二吼，第二啥啦，你的手机也歹，你的手机也歹吼。你莫是讲袂哦，吼，你莫是讲你的手机啊防水做好哦。你放伫个啥物啊？迄号做啥？迄夹链带内底嘛无好，吼，夹链带内底无好，迄落雨落伤大，水会慢慢入去吼。啊来久啊吼，迄潮湿啊吼，迄长期安尼潮湿受潮了，你的手机也会歹吼。你手机也无歹，你唔知吼，啊是对你讲的啥物行动电源，啊是啥物一寡有诶无诶吼。这落天哦，歹足紧诶吼，真诶啦。你要讲你是讲哇，会使加走几单，连咪就歹了了。安尼会好吗？安尼会好吗？你走甲辛苦，结果遐加赚诶钱拢摕去买遐啥物行动电源，啊是线，啊是甚至是手机啊。真的啊，现在绝对有人走到手机啊拍的，在那扯干辣椒，讲啊，恁白落雨天出来走，结果走手机啊拍的，干，政府要迄落公司有要赔我吗？无嘛，即马要啊用一张图来解释讲吼，公司一直咧强调的什么取单率啦吼，你拢有听什么取单率、取单率、取单率，奖金加多少、奖金加多少，奖金甲你加偌济、加偌济、加偌济，拄加偌济，来，你看这张图就好啊。你即马看这张图就好啊，弄学过数学吧，加减乘除弄二轨吧，这张图就该解释啊啦，看好无啦？你阁看无的？你的迄个国小数学，你得爱顶二哦，
这张图应该看有看有要表达意思吧？上面有这个取单率，弄二轨吧，乘法乘法这不难吧？你国小数学的 A 啊，就是这样。哦，我怎样用一张图跟你解释？用一个简单的数学，数学是跟你解释是解释哈，跟你解释上面有这个取单率的是安尼啦。哦，看有啊吧？你啊，差台是给你加码25块，还是给你加码100块，还是给你加码1000块，还是9999999，还是跟你加一亿加多少都没关系啦，乘以零就是零啦，乘以零就是零啦，安尼看有啊吧？今仔就跟你讲啊，加偌济就是无重要啦，要加码加偌济，啊你取单率无就无啦，有就有，无就无啦，哦，就这么简单。哦，了解了吧？哦，啊，这张图你就放给你遐新鸟看吼，给那个新猫啦吼，新加入的看清楚啦，因为有当下做派该谁，你很难跟他解释那个取单率是怎么算的。哦，那个取单率，伊比下个文字游戏加下个做复杂，你得好看这张图，什么叫做取单率？乘以零等于零，乘以零等于零，多少乘以零等于零，就是这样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半天课我想要扯干胶啊，你安怎样？你有啥今仔拜五，你又歹先停，你大家都要搞停礼拜六礼拜，迄真正，我期待，我这礼拜足期待你搞我停一工上班，结果无停着，你去搞我停礼拜六礼拜，你真正要搞我气甲中风落地啊！你黄伟哲，你真正骂你免算啊！你骂你真正免算啊！你好干，我爱讲你做节庆，你有好干，你就敢被放一工平常日诶，上班日好唔敢敢敢唔敢放？啊来讲了这個，我去讲一件代志。我就搁讲一件代志吼，迄迄当阵吼，拢讲个啥物赖神赖神吼，讲个全台湾拢放风台假，着台南无放，安尼号做赖神，着安尼叫封神，讲迄天无风无雨，我台南市长好棒棒。我甲你讲，这毋是神，你真正个神是安那，你知无？我甲你讲，看倒一个市长要效仿个吼，拜托者，吼，你若真正做会到，你有倒你即摆有倒一个市长，吼，有架次。敢安尼做诶吼，我真正叫你信，安那做你知无？吼，迄气象预报，即摆气象预报未准啊吼，你家己去看今仔透早吼，我著，你知无？即几工足关心迄条气象诶吼，因为想讲，爱一定爱放一个好雨季啊，无风台假吧，今仔放一个好雨季，拢会看一下讲吼，今仔敢是会落大雨安那吼？吼，啊来吼，迄条今仔透早甲你报预报，就是甲你讲吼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，啥物好雨特报吼。就这三个所在是黄色的吼，黄色警戒安尼啦吼，啊来顶管拢无吼，恁中北部拢无啦，结果今仔落雨落上侪伫个地，吼，透早先落伫个云林啦，云林台西啦吼，知吧？云林的台西迄带啦吼，就是挖海口迄边遐啦吼，落甲淹大水啦吼，啊来遐敢那就停班停课嘛吼，遐就先停啊吼，对不？啊奇怪咧，你毋是讲讲黄色警戒是台南高雄屏东嘛？结果有啥落伫云林，所以。这个气象预报根本就无准啊！哦，啊，你既然知影这气象预报无准啊，啊，你拜托一下，你有做一个市长，你要做什呢？即马来吼，今仔起来你就卖撤销气象预报啊呐！哦，你就知讲，今仔落雨吼，你卖去撤销气象预报的预估雨量是偌济？你今仔就随甲宣布放假，敢唔敢？我问你市长敢唔敢？敢你唔敢对无？你甲放落啊！你风台假拢会放唔对啊对无？风台假拢会放唔对，你是咧惊啥笑？你即马透早起来，你讲，对，咱明仔载是放假吼。因为讲明仔载落雨，啊要落偌大我唔知，反正明仔载咱就是放假，对不？你若有知条先甲放了，预报讲吼，才袂落大雨。你甲放了了，真正落大雨，落甲淹大水，安尼你就是神啊，对不？你安尼较叫做神机啊，市长安尼做的啦，知影无啦？你唔通连马后炮，恁即马咧做市长，干恁遐弄马后炮，是不是？你都等到淹水了才放假，马后炮当什么市长？爱做生意，哦，先甲放落去，卖撤销预报啥小的吼，讲今仔落雨就对，放落就对，放落就对啊啦。你安尼以后算你就调啊啦，免我甲你教，免个开钱去绑啥物条啊卡啦，先甲放落就对啊，唔敢啦。啊，恁风台甲拢会放唔对呢，对无？换一个市长啊，风台甲放唔对呢，惊啥小对无？好雨假甲放了。到底是上投的啦，你是上投黄伟哲的啦，我不是叫你投开支付来的，台南市长我不是叫你投开支付来的，啊不你投那个东英河嘛好嘛，那个说那个什么，那个龙家的里长，对不？
投伊嘛好啊，单音好啊，啊无开支付来得啊，你拢无投，你敢投一个西瓜？投我一个西瓜，创啊笑啦！哦，骂者吼，我想要骂啦吼，这我无骂，我真正，哦，我无放着，家你知无？我无放着风抬高，我真正做袂爽，你搁我骂一个好无？让我再骂一下好不好？我来讲一个人吼，一个吼我感觉足恶心的啦吼。咱台湾吼，咱台湾有一个艺人啊，足恶心的，超级恶心的，我看了足倒单的安内。咱台湾吼，进前一个艺人叫做啥？叫做小 S。我真正规演艺圈看了，我真正甲这人我看了上倒单。小 S 啊，这我看到上倒单啦吼，这若要要骂吼，会使哦，可能会使，这骂了可能爱半点钟哦，我会使骂无？啊，小 S 我可以骂。唉，讲即摆毋是蹭啥物奥运吗？啊，用脚啊无力，蹭奥运啊，怎去互因中国遐个扯干辣椒？啊，伫台湾咧创啥？伊个节目，我毋捌恁想过一个问题无啦吼？迄个小 S。伊做诶节目，你真正想要看嘛？足无营养诶呢，迄真正看着随转台呢，迄连听连看都无想要看，看咧迄个面就足倒单，我毋知为虾米啦。我真正毋知虾米，看咧就足倒单，迄两足无营养诶。啊来，为啥会使？迄就后台硬，你知无？迄就是后台硬。啊，你想看一个查囡仔吼？你一个查囡仔，啊，你也无虾米本事啊吼？好啦，我即摆讲互你听。哦，一个小女生没什么本事啊，你没有什么，为什么有人罩你？你是怎么办到的？啊，你家己想啊吼，啊，忙讲小贝，讲小贝，我怎样用过？吼，讲一个小贝，恁别怎样用过？各讲我那吼，你家己想啦，没什么，你没什么本事，没什么本领，为什么有人挺你，有人罩你？啊，你怎么办到的？吼，自己去想啊吼。家己想啦吼，吼，讲阿遮就好啊，点到为止啊吼。啊无，有啥讲即马中国的高官，伊即马是叫中国的老百姓扯干来交交啊无啦，结果中国的高官出来甲伊护航，为什么？哦，你懂了吼，我懂我意思吼，为什么有人要挺他？他怎么办到的？怎么办到的？吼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吼，啊来伫台湾啊，我来讲一件代志就好啊，胖达人。近年伫台湾的胖达人，你伫遐欺骗老百姓，哦，讲恁遐活天然，啊，一个物件卖甲啊贵，咧讲攀啊，啊，即个煞，你遐欺骗消费者，即个煞，佮台山虎啊，坑杀散户呢，结果安怎判？因伊怪啊，因遐迄落，迄算是因翁啊是啥嘛吼？啊，讲炒股啦，炒啥物基因国际啦吼？哦，小 S 啊，因遐炒啥物基因国际这支股票啦吼，啊来判刑落来，结果是安那，缓刑的缓刑啦，无罪的无罪啦，继续住地堡啦。这我人家都没送哎，啊那个嘴脸继续在演艺圈上面，你不觉得恶心吗？来做一下对比，做一下比喻，恁知道？伫中国搁一个艺人啦吼，最有名的吼，天宫艺人合作上，迄个合作菲尼哦。女 F 四，你知无？即是迄大内内啊，毋是有一个大内内女生大内内的迄个团体嘛，叫女 F 四吗？啊，迄、那个刚刚是叫菲尼吧？刘乐言哦，但是叫刘乐言还是啥？是刘乐言吗？还是啥？迄到底叫啥？哦，刘乐言对吼，刘乐言。我妈，你敢讲刘乐言做恶心啊？我刚刚没呢，刘乐言我刚刚还好呢。我感觉迄个上啊，小 S 是比刘乐言恶心好几倍呢。我真正感觉刘乐言还好，伊个还好，真的，我觉得还好啦。人家只是想赚钱啦，可能想要趁钱，爱去舔一下而已。我是感觉小 S 迄真正是，迄是讲了我就气，迄是我讲了我就受气啊，真的啦。你讲基因国际，你坑杀散户，坑杀散户。你讲我爱大奶啥事？这个大不大奶无关系啦。袂啦，我讲刘乐言还好，迄小 S 是真正足可恶的啦，真的啦。恁家己想有啥后台遐硬是做啥物代志？一个查囡仔是靠啥物本事啦？家己去想啦。不，这个世界吼，
就剩下这两个人，要你选一个，你要怎么选？当然选刘乐言啦，你知无？你逼不得已啊，今天啦，残酷二选一啊，跟你讲，今仔这世界曾经两个人叫你选一个，残酷二选一，你怎么选？你聪明人都知道选刘乐言啊，你会去选小 S 吗？没嘛，我是给你建一个建议啦吼，你呐，农历七月吼，嘛是尽量吼，暗时也莫出门啦，尽量，真的啦，尽量莫出去啦。迄个物件，你虽然看袂到啦，真的啦吼，你无迄个体质，你虽然看袂到，暗过就是伫边啊啦，就是伫边啊啦吼，要有敬畏的心啦。你话真正袂惊啦，你真正茫提起，真的吼，不要那么铁齿，唔是弄一种什么都市传说的直播迄种嘿吼。都市传说直播的那种，该怎么说呢？那个可以用演的啦，可以演啦，怎么演？要不要我教你？今天哪个直播我会教你怎么演那一个？今年我忘记看到一个直播主那太假了，那后来旁边乒乒叫乒乒叫乒乒叫去走走都没人，那太假了，那就叫一个在旁边蹦蹦蹦蹦蹦蹦蹦嘣嘣嘣嘣嘣，安尼就好啊！个迄做些嘛，最爱看啊！我后来想想，我咧想着一件代志吼，有啥人最爱看探险迄种物件吼？因为咱一早最爱看迄种灵异节目，你知无？一早迄毋是不可思议的世界，你会记无？迄我袂记做一台啊，有一台，反正啥物拢会报啥物不可思议的世界，啊，拢在讲一挂故事吼，啊，毋拢会请迄个郭定路老师，啊，搁一个啥物小潘潘。啊，我知啊，你拢看小潘潘尔，你拢看那个小潘潘的大内内而已啦，对不？你拢安尼啦，对不吼？你拢无咧听故事啦吼？你拢是咧看这部咧顾目睭啦。